大家好，我是元猫。今天咱们聊个和每一个人都息息相关的话题，就是人民币的购买力。还有一个大家常问的问题，为啥人民币看着购买力挺强，却不能大幅升值？这个问题的答案其实并不复杂，咱们先把结论放前面。我们日常感受到的人民币高购买力，大多是靠廉价劳动力撑起来的，这种购买力根本撑不起货币的持续升值。只有等经济真正转型成消费驱动，劳动者的待遇和地位真的提高了，人民币的升值才靠谱，才可持续。那咱们先从最直观的感受说起，你是不是也觉得人民币在生活里挺值钱的？3块钱能买一杯奶茶，15块钱叫个跑腿帮你取件送东西，扛袋水泥50块钱包搞定，甚至有些地方3500块钱就能招个大学生做996的工作。单看这些日常消费，真的会觉得人民币购买力超强，甚至有人会想，既然这么值钱，为啥不让人民币大幅升值？这样咱们在国际上消费也能更硬气。但你换个消费场景，这份值钱的感觉立马就没了。这也是人民币购买力最有意思的地方，它是分场景的，一面强，一面弱，特别明显。咱们先说说强的一面，就是国内的本地人工服务，比如点外卖、修家电、剪头发，20多块钱点一份外卖，背后是采购、切配、烹饪、配送一整条服务链，全给你搞定。修个小家电几十块钱就能上门，剪个头发，普通理发店30到50块钱也够了。但你看看美国，同样的服务价格能翻好几倍，外卖配送费动辄30-40美元，修个家电起步价400-500美元，剪个头发没有上百美元根本下不来。为啥差距这么大？核心就是人家的人工费贵，咱们的本地服务靠的是大量的中低端劳动力，而这些劳动者的报酬一直是偏低的。再说说人民币购买力弱的一面，就是那些能全球流通的可贸易品，比如苹果手机、进口药品、保健品，还有各种进口箱包、服饰。这时候你会发现，美元的购买力就明显比人民币强太多了。给大家报2组真实数据作为对比。2025年第3季度，美国全职岗位的月薪中位数刚超过5000美元，咱们国内城镇全职人员的月薪中位数是5833人民币。美国的月薪5000美元能轻松买3部最新款的 iPhone， 但肯定做不到外卖自由。而咱们国内月薪5833元，得2个月工资才能买一部苹果手机。但外卖自由可能倒是没多大问题。再比如一条李维斯牛仔裤，美国卖24美元，国内要800-900人民币。从收入占比算下来，人民币在这类商品上的购买力只有美元的1%左右。你看，同样的工资数字，在美国能买很多便宜的国际商品，在国内能享受很多廉价的本地服务，两边的消费体验完全是两回事儿。但这里面藏着一个残酷的真相，国内本地服务的高购买力根本不是人民币本身多值钱，而是中国的劳动力太便宜了。你花20块钱点的外卖，骑手送一单可能就赚5块钱，厨师在后厨忙活半天，到手的也没多少。300块钱请的保洁阿姨干一下午，扣除平台抽成，实际拿到手的远低于她的劳动价值。3500块钱招的996大学生，他创造的价值和拿到的薪水根本不对等。说白了，我们作为消费者享受到的低价服务，都是建立在劳动者低工资的基础上的。更扎心的是，咱们每个人在这个循环里都身兼2个角色。上班的时候，你是被老板压低工资的劳动者；消费的时候，你又靠着享受别人的廉价劳动成了受益者。这就是一个整个社会的廉价劳动力陷阱，人人都在被剥削，又人人都在无形中剥削别人。这种靠低工资撑起来的购买力，其实是一剂镇痛剂。你花几块钱就能让别人为你服务，会短暂觉得有优越感，觉得人民币值钱，但你忘了，在资本眼里，你的劳动可能一样不值钱。等你要买房、要看病、要供孩子上学的时候，这份虚假的优越感立马就碎了。毕竟，就算3块钱能买奶茶，也抵不上上百万的房价，也补不了几万块的医疗费。这时候你才会发现，这份所谓的高购买力根本掩盖不了劳动被严重低估的现实。聊到这儿，大家应该就能理解为啥人民币现在不能大幅升值了。核心原因就一个，中国的经济还没从出口导向转型成内需消费驱动。现在的低汇率是适配当前经济结构的必然选择。汇率这东西从来不是单纯的数字，它背后绑着的是整个国家的经济基本面，还有上亿人的就业。对于中国这样的制造业大国，低汇率其实是一种补贴方式，把国内消费者的福利
让渡给出口企业，让商品在国际市场上有价格竞争力。同样一件100元的中国商品，汇率1:7的时候，折合美元才14块多，老外买着划算，订单就多。但如果人民币突然大幅升值，比如到1:5，折合美元就成20块了，价格优势直接没了，海外订单肯定会大幅减少，订单少了，出口企业的利润就会受影响，轻则裁员降薪，重则倒闭破产，最后遭殃的还是厂里的工人，还有整个产业链的从业者。要知道，中国出口行业吸纳了数以亿计的劳动力，就业稳定才是经济稳定的基础。所以现在的低汇率其实是用国内消费者的利益补贴了出口行业，换来的是订单和就业。但这份补贴的代价，我们每个人都能感受得到。比如同样的奢侈品、电子产品，国内售价远高于国际市场。还有就是劳动者的工资涨得特别慢，因为出口企业靠低工资和低汇率赚钱，根本没动力给员工涨薪。那问题又来了，为啥国内的企业总喜欢陷入压低工资的怪圈，而不是靠技术创新和效率提升来竞争呢？说到底还是能力有限，还有行业内卷的无奈。对于很多中小企来说，搞研发提效率需要砸钱担风险，回报还慢，但压低工资就简单多了，不发加班费，克扣年终奖，缩减福利，不用任何投入就能直接把劳动者的工资变成企业的利润。更可气的是，有些老板赚了钱之后根本不把钱投回研发和企业升级，要么把钱转移到国外，要么继续招更多廉价劳动力，继续打价格战，最后导致整个行业的工资越来越低，大家都在低水平内卷，没人愿意搞创新，产业升级就更难了。不过好在这种局面正在慢慢变，现在人口老龄化，中低端劳动力没那么多了，企业想招人就得涨工资，国家也在出台政策规范企业用工，要求足额交社保，发加班费，保障劳动者的权益。这些变化都在倒逼企业放弃低价竞争，转向技术创新。聊到最后，咱们再说说什么才是真正的强购买力，什么才是靠谱的人民币升值。真正的强购买力从来不是用很少的钱买很多廉价服务，而是你作为劳动者能用更少的工作时间换取更多的自由和尊严。真正的人民币升值也不是靠政策强行推高汇率数字，而是靠经济实力撑起来的。升值之后，全民都能真正享受到红利。这份真正的强购买力和咱们现在的虚假购买力有本质区别。现在的购买力脆弱又残酷，建立在劳动者的牺牲之上，而真正的购买力建立在经济转型和劳动力价值回归的基础上。而想要实现这个目标，唯一的路径就是让经济从出口导向转型成消费驱动、高收入的模式。这需要企业、政府还有每个人的努力。企业要放弃短视，把利润投到研发上，和员工共享利润，提高工资待遇。政府要做好引导，支持企业创新，完善劳动保障，提高居民收入，推动内循环。而我们每个人要尊重劳动者的价值，愿意为合理的劳动报酬买单，不再只盯着低价。真正有价值的升值从来都不是靠强行推动的，而是水到渠成的事。等企业不靠廉价劳动力，靠技术创新就能赢下国际市场，等劳动者都能拿到体面的工资，有完善的福利保障，等经济不光靠出口，靠内需消费就能撑起增长。到那个时候，人民币自然会稳步升值，我们感受到的人民币购买力就不再是本地服务的虚假繁荣，而是国内国际都通用的真实地气。我们拥有的也不再是虚假的优越感，而是靠自己的劳动换来的实实在在的自由和尊严。好了，今天关于人民币购买力和升值的话题就聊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的收听，咱们下期节目再见。